Hello， 我是老徐。这个视频跟大家分享一种鸟的名字叫白顶西渠。从它的名字，大家可以判断它的基本特征。它的头顶是白色的，西渠说明它喜欢在小溪、小河、山间的这种清泉附近活动。它一般呢会停在河谷当中的石头上。大家如果在唐家河谷当中或者是溪流旁边看到的鸟类，很有可能就是这种白顶西渠。那如果你在唐家河看到旁边有鸟类，水边一般就是白顶西渠、红尾水渠和河乌。基本上唐家河的西边小鸟呢就是这几类。那白顶西渠它的活动的海拔一般是1800到4800的这样的范围。那像在冬天的时候呢，它会在海拔低一点的地方；夏天的时候，它会在海拔高一点的地方。那我去的这个时候呢是冬天，所以呢，在唐家河大酒店中间的那个水池里面呢，就可以看到它的身影啊。因为唐家河的海拔，酒店这边呢是1000多米。那另外，我特别喜欢到大自然当中的一个原因，就是因为大自然呢几乎没有什么杂音啊，都是这种自然的声音。比如说这个视频里面的这种溪流声，听上去呢让人特别的放松，特别的心情舒畅。当然我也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大自然，有空的时候呢多去自然当中走一走，放松自己的心情，迎接生活当中的种种挑战。好，那这个视频呢先跟大家聊这么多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